Hello， 大家好，现在是栗子成熟的季节，大家看看栗子是怎么剥的啊，随我去看一下吧。让青春吹动了你的长发，让它牵引你的梦，不知不觉这城市的历史已汲取了你的笑容，心中蓝蓝的天是个生命的开始，春雨不眠隔夜的你曾空独眠的日子，让青春娇艳的花朵展开了深藏的红颜，飞去飞来的满天的飞絮是幻想你的笑脸，秋来春去红尘中谁在宿命里安排，冰雪不语寒夜的你那难隐藏的光彩，看我看一眼把我让红也受痛症，青春无悔不死永远的爱，流浪的足迹在荒漠里写下永久的回忆，飘去飘来的笔迹是深藏着激情你的心语，前尘后世轮回中谁在声音里徘徊，痴情向我凡俗的人世终难解的关怀，